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简单一招，不花冤枉钱，一家子1年的咳嗽都能用。今天你能刷到这条视频，说明你是一个很有福报的人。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咳嗽，都要认真听。特别是家里有老人的朋友，今天这条视频全是医生才知道的真相，价值千金，错过了就亏大了。学会了别着急划走，先点赞收藏好，关键时候一定能用上。如果你的咳嗽反反复复，还总是嗓子发干发痒，痰多咳不出，一躺下就咳得连气都喘不上，甚至晚上经常被咳醒，那就记好这个能同时调理多种咳嗽、咳痰、咳喘的小药片姜胆。不论是感冒、流感后遗留的咳嗽多痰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引起的顽固咳嗽、咳喘，它都能起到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的作用。你记住了吗？